不扣分，志愿役不扣分，填志愿像赌博，填志愿像赌博。就是3700个，大概20个小孩在基北区，20个小孩有一位落榜。那我们也查过全国的资料，大概15位小孩就有一个落榜。全国的资料大概有7%的考生落榜，因为教育部公布的全国的录取率是93%。93%，也就是7%，也就是每15个小孩有一位落榜。那12年国教的基本精神，就是我们对国教基本精神，难道不就是人人有学校读吗？这不是一个12年国教最最最基本的精神？但是这个志愿序扣分的这个制度，导致竟然全国有7%的考生落榜，没有学校读，在基北区就有3700个小孩。无论他的成绩是什么，他们都没有学校可以念。那我们现在要讲的是二次免试，如果再用同样的制度，那请问是不是还会有小孩落榜？他们的宪法所保障的受教权受到严重的损害。更严重的是，这些小孩从来没有想过他们会没有学校念。台北市有8万个学校的名额，75000个考生，但是却有3700个小孩没有学校念，他们的身心受到极大的创伤，他们非常非常的受到伤害。查看立法院在101年的6月6日他们的这个教育及文化委员会里面在蒋乃馨的委员就曾经针对志愿序扣分的问题询问当时的蒋伟宁的部长就是如果说志愿序扣分会造成学生没有学校念而达不到他自己理想的学校的这样的一个问题的时候，那当时的蒋部长说这个是不会发生的，这个完全不会发生。现在我们看到这个问题真的发生了，我想我们蒋部长当时的承诺造成了很多的家长认为说可能真的不会发生，于是就这样 follow 这样的一个程序来进入我们入学制度的一个困境。结果到了现在，很多的家长惶惶然不知所措，他们对于志愿序的问题非常的担忧，在一免的时候已经受到了这么多的挫折，他们很担心二免的时候还会继续遭遇这样的一个状况，使得他们身心俱再受到一次的伤害。所以我们这次是协助家长们提出他们的诉愿，我们要争取二免志愿序不要扣分。那有人说那对一免的孩子是不是公平呢？我们这边希望有一个配套措施，就是一免的孩子，如果他们认为在一免的时候已经录取报到的孩子，如果他们认为他们的这个整个的过程对他们是不公平的，那么我们也要给他们一个放弃他们的报到的学校的一次的机会，让他们可以来参加二免。那至于外县市想要来台北市参加或者基北区参加免试入学的同学他们如果说有志愿去扣分的话，我想他们一定也是非常的担心，他们千里迢迢的到台北市来，也许他们基北区来，如果也许他们真的是迁徙户口，真的是他们搬家因为工作的关系而到台北来，那如果说万一志愿去再扣分，然后他们又因此因为落点又搞不清楚，因此而没有学校可以念的话，他们这么远跑来这边，我们是不是也要给他们一个公平合理的一个对待？